来是啊，刚刚有讲过了啊，现在是一乘一啊，后面的话就被这个是乘数部分都我们用追来代替哈，然后呢后面的话乘积就相乘的结果啊，也是一样，就是乘一一乘啊后面的那个追的词，然后后面是规则一个 tab， 然后把那个 enter 把它去掉啊，这个规则大家把它记熟啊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做出一个之后啊，后面其实就比较简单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其实哦，再来呢，底下的规则就是前面这个被乘数啊，如果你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，因为其实本来是一嘛，哦，你把它改成啊，只是改的方法你跟它注意一下。那改的方式的话，我们大家来看一下，就是第一个呢，必须要产生那个for i 的回圈，那 i 的回圈呢，必须要在外面一个回圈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。我把这个这一行程式第一行程复制，然后按个 enter 啊，把它换到下一行，请你在上面贴上。不过请特别注意哦， for 回圈一样哦，会有那个怎么讲阶层的观念，就是说外面那个是外回圈哦，里面这个叫内回圈。那我们如果底下这两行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记得要把它按个 tab 键，让它缩排缩到下一阶。如果你没有缩排到下一阶哈，你是没有办法执行正确，因为我讲过缩排哦，也是程式的一部分哦，你没有缩排不行哦。那有些程式哦，没有缩排没关系啦，但 Python 一定要缩排。OK 哈，那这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把那个上面的那个 for 追有没有？这个把追改成 i 就可以了。那它理论上会这样，先跑 i 的话先跑一，对不对哈？那一之后的话呢？再来 for 追的话，就是再跑1到 10， 然后呢再回来之后的话 ，i 会变 2，2 之后的话追又跑1到 10， 它的逻辑是这样哦。然后再下一个 i 再跑 3， 然后追再跑1到 10， 所以呢这种概念大家应该清楚吧？就是说先跑第一列，再跑第二列、第三列，所以我接下来我只要改个地改几个地方就 OK， 把这个原来这个1的部分哦，把它 delete 掉。然后呢，用前面，用后面这个 string 有没有？这个追加哈，拿这个来改好了，好，把它复制了，有没有？其实它长得一样了，就是把这个追改成 i 就可以了啊。意思说呢，本来是一的地方呢，那我们用一个 i 的变数放在这里，但是记得要转型哦。OK， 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这个 string 里面一乘上追的话呢，那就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。哎。这样基本上哦，已经差不多改完了。OK， 好，哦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跑跑看哦，执行给各位看一下。理论上哦，这样执行完之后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哦，哎，它得到的结果哦，再跑一下，它跑出来了，一有没有到这里？然后二又接在它后面，哦，然后呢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变成怎么样呢？这个会自己折行了，所以它会自己折行。OK， 只是说那个折行的部分哦，除非我们调整到刚刚好，否则它没有办法正确的折行。所以哦，这边的话，最后呢，你可能还要再做一件事，否则它那个折行好像变成说，这个是一乘一啦，底下应该是把二乘一放在这下面才对。所以其实应该是什么，在这个第一开头的哈，结束之后，多一个动作，说换行 ，Enter 一下，然后呢，二做完之后。在2这个地方换行，有没有？然后让它全部都换行，反正一跑完，2跑完，每一个这样会相对的就会比较整齐。所以呢，如果要换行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记得哦，请你在这个第三行的后面按个 Enter， 然后呢，记得哦，再按 Backspace 跳到前面去，把它再输出一个 Print 哦，然后小括弧里面什么事都不要做。那意思就是说哈，我 print 里面什么都没有，那其实就只会做一件事，就什么换行。OK，print 哈，小括弧在这边的意思就是帮我换行的意思。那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当我追跑完一轮之后的话，也就是啊 i 等于1嘛，然后 j 等于1到9之后的话呢，它跑到这边啊，就是换个按个 enter。OK 啊，然后1到9。Enter 一到九 Enter， 那这样的话呢，它就变成说每跑完一列自动会换行。那这样子的话跑出来结果呢，
就会是刚刚好我们要的哦，就跑整跑啊，就把它排整齐执行。那你会发现哦，哎，这个时候的话哈，结果的话就会是我们要的啊，也就是说那个这个 printer 呢，基本上就是每跑一次之后，它会在每一个的9，就是j等于9的地方后面，再帮我加一个什么反斜线 n 呐、啊。当然或者你也在里面可以再加一个反，不过其实它本身就 print 啦，那就不用再加反斜线 n 哈。 然后这边一样反斜线啊，就是一个换行，到最后的话就多一个换行 ，OK 哈、哦，那大概是这样子哈、哦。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呢，我们刚刚会把所有东西哦，再把它执行，可以全部输出的话，大概只有改几个地方。第一个，我们在这个回圈的外面多增加一个 for i 哦，in range 哦 ，OK 哈、哦。那我是拿这个上面的复制过来，那把这两行按个 tab 键，两行一起旋就按个 tab 键就可以了哈。哦 那再来的话还要改什么？本来是一的部分，把它改成 i， 最后增加一个 printer， 就大功告成了。OK， 好、哦，这第一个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哈，待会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希望把这边有个组成是第三行的部分，那里面有很多是什么？有文字，然后呢又有数字。那你要夹杂的话，变成什么？你必须要把数字转型为文字再串接。 那我前面其实好像有跟各位大概提一下 BMI 嘛，里面有没有 formats？如果你将来哈、哦、想要输出一个文字很长很冗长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用 formats 把它格式化之后再输出。你要怎么做哦？哦，我示范一下啊、哦，像这么复杂的东西要改的话哈、哦，我先做一件事啊，我先把这一行先什么，先复制，整个选取起来 ，Ctrl C， 然后再前面加一个井字号。 意思就是说哈，我把这一行对吧注解一下，然后呢，我再移到最后面之后，按一个 Enter， 把它贴上。那个上面一行是改之前，跟下面一行是改之后，两方比较一下，哦，那做一个比对。那怎么改哦？特别是哦 ，Format 在这边要怎么做哦？首先第一个啦哈，我就是直接哈，但如果你要重写的话，你可以把它 delete 掉，然后记得哦，给它一个规则。 这个规则的话，哈，特别是哦 ，format 写法习惯上哦，前面一定会先给一个文字，那个前后双引号嘛，哦，啊，里面就是你将来输出的那个格式要长什么样子。那其中的话，如果是变数的话，请你用大括弧。比如说我输出前面那个东西是一个 i， 哎，所以我就先给它一个大括弧，里面不要放任何东西，没关系。 大括弧说，我里面要放一个什么一个变数，然后里面的话乘上，所以你就加一个 x 啊哈，乘上什么呢？乘上第二个大括弧，然后呢等于什么呢？等于之后呢再一个大括弧 ，OK 哎，然后呢后面的话呢再加一个什么反斜线 t， 意思就是其实我就叙述这一串的规则嘛啊，其实或者你也可以看一下这边也是要长得像这样，就是。 先一个 i， 再一个 j， 然后把 i 相乘 ，i j 相乘，然后再一个等于是一个 tab，OK， 那再来的话呢，只要什么，加一个点什么点 format， 把 format 加在这里，然后前括弧把后括弧在自动产生。那因为我们前面这个规则里面哈、哦、有三个大括弧，所以你必须要给三个参数哦。 OK， 如果你有几个大括弧，你后面就要带几个参数给它哦，不然的话出错。那第一个大括弧要放什么？我就放 i， 有没有？逗点。第二个大括弧放什么？放 j， 逗点。第三个大括弧放什么？放 i 乘上 j， 有没有？它就自动一个萝卜，可能有点像那个生产线一样啊，有没有？反正你就照着这样模子。 啊，你就照这样子全部帮我做一样，啊，只是里面有一些参数变更，好像印钞票嘛，钞票上面只有编号不一样，其他都一样，哎，有吗？啊，编号上面其实就有点像有一个 format 带一个参数的味道，类似这样这样哦。然后呢，后面的话一样哦，要逗点加一个 end， 就是把换行部分拿掉，然后括弧，好，程式就写完了 ，OK 哈。 所以哥应该，我特别比对一下啦，上面的写法跟下面的写法。那未来哈，我还比较建议你用 format 来写。
只是说，当然 format 不是说一下你就马上会熟悉啦，只是说，如果你刚开始，不太会 format， 没关系，你可以先把上面写完，再来做修改成 format 也 OK。哦，啊，改的方式就像我刚刚讲的哈，就是这个大刮胡哦，以后的话你就不用像刚刚一样哦，只要是一个变数，你就要加一个 string 啊，你有时候它忘了就程式就发生错误了，像我也常常忘记要转型。 为什么？因为像哦，如果写 VBA 的话，不用转型 ，VBA 会自己帮你转，但是 Python 不会自己转，所以有时候写这边写这边，哎，两边有时候会错乱。那语言有时候长得又有点不太一样，那有时候要转来转去，不过还好，已经慢慢抓到那个诀窍了，所以转换还蛮快。哦，可能我昨天才教 VBA， 今天教 Python， 明天又教 VBA， 哦，不过还好啦，因为现在转的都还蛮 OK 的。 而且有的时候尽量哦，像我有云端白板，除了给你们参考之外，我自己也可以参考啊。我有时候自己稍微看一下，我来写会比较没问题。好，那最后做完了哦，确定一下应该没问题了，然后最后再跟那个云端比对一下，有没有就长这样，应该一模一样的哈。OK， 没问题，一模一样啊，一模一样就OK了哈，就表示所以待会如果你们要参考的话，在云端的第5页，好。 然后把它执行一下，如果 OK 的话，那应该就一次就搞定了。OK， 你会发现输出结果会跟刚刚的一模一样。可是哦，比较下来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懂得用 format 的话，我想你应该就不会想要写上面的方法。哦，OK， 有没有？就是这个有点像产生一个模子，然后把里面会变的东西分别塞进来就可以了。哦，啊 ，format 将来哦还有很多地方可以应用哦。 不是只有像这个，像资料库啊，跟筛资料上面有时候串，很复杂的那个公式要串在一起，用 format 一下就搞定了，哦，所以哦 ，format 还有其他应用，那这边其实我们只有用到一个很简单的功能，就是大刮胡，但大刮胡里面哦，还可以加上之前我们取到小数点第2位嘛，里面可以加什么冒号点2F， 有没有？ 那当然，如果你输入是一个整数的话，你可以用不是用 F， 是用 D， 比如几个整数的话啊，那你就是几 D 啦，比如说2个整数就2 D， 3个整数就3 D，OK 哈啊，甚至你也可以再加文字啊等等的，或者像把它做一个排版的动作哦。啊，这个部分在第1类的题目里面其实也有哦。你们如果动作比较快的同学，可以再先把第1类的题目稍微看一下哦。 把画面先还给各位，试着把刚刚的那个第2到第9列的资料横向的列啊，用 I 的方式输出，好，那并且的话啊，把那个这个原来的转型串接哈，改成用 format 来叙述，好，试试看哈。